耶，来到北欧喽！哇酷，树木，哇棒！耶，来到北欧喽！你要传 IG 干嘛要发群组啊？每天都要看两次。你们懂屁哦！我是要让你们抢先看，而且群组里是无剪辑版，挚友限定。我不需要这种限定啦。好累。嗨，洋葱，早安啦。你昨天睡了几小时？哦，我四点睡，八点起床啊。为什么别人睡没几小时这么有精神？我从十二点睡到十二点，还是困得要命。我的身体烂掉了吗？生日快乐，耶！嗨 ，Amanda， 谢谢你来我生日派对，我太感动了。我们是好姐妹。哎，干！你今天生日哦？对呀、啊，可可老了。生日快乐啦！你怎样？不记得哎，够意思吧？超感动的啦！如果他就直接死掉了，最好会死掉啦！不可能那么厉害吧？我又不是周星驰。周星驰啊！刀枪都是蓝色的，因为刀枪不入了。身为你的朋友，我已经捡过了你的烂笑话到现在了，我没办法再帮你，我好累，我个人被当成笑点低的白痴啊！睡不着，来听点助眠音乐吧。我当爸爸了，恭喜恭喜。杨葱，你哭什么、啊、这是今年我第三个朋友有小孩了，他将迈入人生的下一个阶段，我很是祝福，但以后他要开始忙了，他的讯息将会比以前回得慢10倍，也不太能出来，我要失去一个朋友了。